实质不重现实。你今天无论是哪个法师给你受皈依，佛菩萨不承认，这一点你要晓得。为什么呢？你没做到嘛。皈是回头啊，依是依靠啊。你看三皈我们讲得很清楚很明白啊，皈依佛，佛是觉悟，自信觉是佛啊，从迷惑颠倒回过头来依自信觉，这叫皈依佛。你果然这样做了，你没有做形式皈依，佛菩萨承认你，你真的皈依了啊。真正皈依，戒经上讲得很清楚啊，有36位护法神日夜保护你啊，形式没有用啊，哪个皈依证没有人不承认你 啊。前几天你看看这个从广东来的一个居士啊，我看也很年轻啊，他姓戴啊，在十楼见我，我看至少他有4个以上的灵鬼附身啊。我听说他是广东人啊，他只会说广东话啊。他跟我见面的时候，我能听得的是他讲英语，他讲日语啊，还有讲好几个的文字啊，这个语言我们胡居士他能听得懂。他在欧洲住过时间很长啊，那么还讲的时候有西藏语啊，藏语啊，所以我们就断定啊，他不是一个这个灵附身啊，至少是有4个以上啊。他给我们特来的讯息啊，说我们的佛像啊很庄严的，很好看的，啊，很庄严的。他说：“实际上不是啊，佛菩萨天天在流眼泪呀，在哭啊，啊，为什么呢？我们学佛都是做假的，不是做真的。啊，佛菩萨在流泪，佛菩萨看我们是冒充佛弟子。”不是真正佛弟子啊，做的都不如法啊，跟经教戒律里面完全相违背，佛菩萨在哭啊。那么你晓得这个事实呢啊，这个是谚语常讲啊，人同此心，心同此理。我们想想的时候，佛菩萨天天在流眼泪呀，这应该是真的啊！我们起心动念、言语造作，对不起佛菩萨啊！所以难得了，他到我们这来实现啊！我说了，到我们这来实现，他不在别的道场去实现，到我们道场实现，我们这个道场大概还有一点良心啊！啊，如果一点良心都没有了，给视线，视线我理都不理你，他就不来了。视线我们警惕啊，我们还能受感动啊，还知道反省改过自新，他到这来对了啊。但是几个人回头了，我相信一定有回头的啊。有没有不回头的？我想不回头的人也不少啊。所以这桩事情就不必放在心上啊。你愿意换呢，就去换啊；不愿意换呢，你把你的旧皈依证放在家里做个纪念也很好啊。你还可以去领个新皈依证。那我们常常在国外走嘛，这个护照期限到了，换新护照嘛。换新护照，旧护照还给你啊，并不是没收去啊。
但是我不知道他们换皈依证呢，那个旧皈依证是不是被没收去了，我就不晓得了啊。第二个问题是如何将凡所有相、皆是虚妄落实到生活中，在教育孩子长大成长的过程当中会发脾气起烦恼，这是否也是着相？是着相。这两句话很不容易落实啊，凡所有相皆是虚妄，这是化身菩萨的境界啊，知道一切相都是虚妄啊，你的心就清净了啊，你不会再起妄想，你也不会有分别，也不会有执着啊，只要你还有分别有执着，你就不能懂得啊，凡所有相皆是虚妄。我们这两天讲经也讲到这个问题啊，啊，宇宙人生的真相啊，啊，真正懂得了，万缘放下，你的心清净了，啊，帮助别人有喜怒哀乐这个表现，啊，但是他并不着相，为什么呢？就像戏台上唱戏一样，假的不是真的啊，是手段，用这个来做手段帮助别人求，帮助别人断恶修善，帮助别人破迷开悟啊，作为教学的手段可以啊。你说你骂小孩啊，你是教他好，如果你真的动了嗔恨心，你就落在轮回了，你是轮回心造轮回业了啊！所以佛菩萨示现在我们这个世间啊，释迦牟尼佛也有喜怒哀乐啊，啊，有时候也奖励人很欢喜，有时候看着弟子做过失，他也板起面孔发脾气啊，啊，你说他有烦恼吗？他有分别执着？他没有，啊，他那是什么呢？那是众生有感，他有应，啊，你善心感，善的些回应，啊，恶心感，那就是哎，这打骂的时候这个来回应，啊，感应道教，决定没有心，这个没有心就是决定没有分别心，没有执着心，没有妄心。这个功夫是上乘功夫，不是普通人能做到的啊！六道里面众生，包括天人，都做不到啊！我们学佛应当要学习啊，这是很不容易成就的。所以祖师大德教导我们：末法时期，除了依靠念佛往生之外，你能够在境界上啊，把烦恼习气断掉啊，恐怕没有一个人能做到啊！啊，这是真的啊！所以啊，念佛求生净土，我们只要把烦恼习气控制住、扶住啊，这是我们在讲习当中啊，常常提醒同学们，我们在这上有功。只要能把烦恼扶住，就能够待业往生啊。那么经上讲的这些道理我们要懂啊，我们心里面向往啊，事实上是很不容易做到。第三个，他念佛的心常维持几天呢又退转，
该如何保持真心，长久不退？